到了黎明时分，又是新的一天。今天会不会和往常一样？我们的生活会不会发生天翻地覆的变化？一场地震过后，我们的生活一夜之间便会完全改变，并影响到我们今后的生活。现在为您的房屋购买地震保险 ，earthquakeauthority.com。